徵，又稱過大禮，係中國古代漢族婚姻習俗三書六禮嘅其中一禮，即係男方挑選吉日，由媒婆帶住全幅女性親眷、聘金以及聘禮到女家向女方家人提親，標誌住訂婚完成。作品中使用聶塑工藝製作嘅各式聘禮，好似海味、嫁喜禮餅等，都陳列喺大廳。所有禮品都係雙數，意指好事成雙。會客廳嘅屏風以翻堂彩繪以及模擬花卉工藝，將盛開嘅玉蘭花由平面跨越到立體，花團錦簇，並向上綻放撐起圓月，寓意花開富貴。中國文化符號祥雲穿插喺整個作品之中，添加咗吉祥喜慶、幸福美滿嘅願望，以及對婚姻嘅向往。場景以城河為底座，置於荷花神龕之上，呈現納徵時熱鬧喜慶嘅場景，同時亦都祝福澳門發展繁榮昌盛。